情人，腸和心不要去問，纏綿怎可給催促單身？是我共你逼得太近，你間中想一個人，跟你早應該要如願若近。我今天知不應該手記中要你是愛，纏在附近令你沒自由出來。我是活該逼迫你被深愛，也不滿意淚流下來，嚇得你要分開。如我知錯。